神秘的巨型金字塔现身海底，看着有点恐怖的雕塑在水下站立。这些奇怪的水下事物是怎么回事？大自然鬼斧神工，地球上经常出现一些难以置信的奇观。今天大小恩就带大家去一探究竟。喜欢这类视频的朋友记得点赞加订阅，以免错过精彩内容。水下村庄，古老的新石器时代水下村庄。以色列是一个充满宗教色彩的地方，当地孕育出了很多传说。几名潜水员在潜水时候，意外发现一个神秘的海底村庄。调查结果显示，在遥远的古代，这个村庄经历一场十分猛烈的海啸，海啸席卷了整个村庄。久而久之，经过多年的演化，这个村庄彻底成为水下村庄了。直到现在，各种人类建筑和活动痕迹依然清晰可见。坎昆水峡博物馆，地面上的博物馆记载人类文明的变迁，但是水下的博物馆看起来就有点毛骨悚然了。各种各样的人形雕塑错落有致，它们身上已经爬满了海藻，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实际上，这是世界上最大的水下博物馆——坎昆水下雕塑博物馆。坎昆博物馆坐落于墨西哥北部的一处旅游度假胜地。顾名思义，这是一座建造在水下的博物馆。如果游客想要参观，就必须携带潜水设备。坎昆博物馆位于水下8.4米以下，这里面安放着400尊由生态混凝土制作成的雕塑。这种生态混凝土可以制作成各种崎岖的表面，可以让一些海洋生物附着在上面，进而保护当地的海洋环境时间过去了好几年，这些雕塑的表面上都长出了海藻，鱼群穿梭其中，看起来十分神秘。坠毁的航天器，一名潜水员在澳大利亚水域潜水的时候，意外发现一个庞然大物，它看起来像是巨型飞行器的喷射装置。1919年 NASA 的一架航天器出现故障，80吨的航天器在澳大利亚附近坠毁，最终沉没于海中。因此有人认为，眼前这个庞然大物有可能是当年坠毁航天器发射器的一部分。海底金字塔，海底金字塔是远古文明的遗物。981年，一名游客在云奈国岛海域里潜水，无意间发现了壮观雄伟的海底金字塔。截止到现在，人们在海底陆续发现的不同的时期建筑、人头雕像以及复杂的几何图形等，有人怀疑海底金字塔是亚特兰蒂斯人建造的。1.5万年前，由于地震等自然灾害，这些壮观的建筑沉入了海底，成为人类文明史上的一大谜团。巨型鱿鱼，巨型鱿鱼是世界上最大的无脊椎动物，人类对这种动物知之甚少。目前人们见到的都是冲到海滩上的巨型鱿鱼尸体。据说巨型鱿鱼起初是由3兄弟发现的，当时他们正在寻找一处水域游泳。巨型鱿鱼8条出手，上面的吸盘长有利齿，猎物一旦被捉住就很难逃脱。传言一种生活在太平洋漆黑深处的巨型鱿鱼，体重可以长到18米，巨大的吸盘能够撕裂小型船只。像果冻一样的巨型水母潮水退去，海滩上突然出现一个庞然大物，看起来就像是一个透明的果冻。它并不是什么科幻电影中的生物，而是失踪水母。失踪水母是世界上最大的水母之一，它们的伞形躯体可达2米。失踪水母总共有8组触手，触手数量达到了150条，长度35米，主要生活在北极海、北大西洋、北太平洋中比较寒冷的水域。失踪水母的触手呈现黄褐色，而且十分浓密，看起来好像是狮子鬃毛，因此得名为失踪水母。触手不仅是失踪水母的捕食武器，也是消化器官，上面布满了刺细胞，能够射出毒液，可以瞬间致人死亡。巨大的翻车鱼，翻车鱼是一种大型大样性鱼类，呈现椭圆形，样子看起来有点滑稽，分布于世界各地的热带以及温带南水域海域。翻车鱼主要以一些海藻和软底动为食，它们行动迟缓，不善游泳，但潜水技术却是十分顶尖的。有时候为了寻找食物，
翻车鱼可以下潜到水下800米左右。翻车鱼的幼崽和成年有着天差之别。刚出生的翻车鱼幼崽只有2毫米大小，体重只有1克，需要面临着各种各样的风险。长大以后可以变成身长3、4米的水怪。由于翻车鱼不善游泳，它们经常随波逐流，进而被吹到岸边。对渔民而言，这毫无疑问是送上门来的美食。巨大的黄带鱼，黄带鱼是世界上最长的硬骨鱼，一般体长在3米左右，体重可以达到272千克，外形有点像龙，因此黄带鱼又被称为大海蛇龙、攻食者龙王鱼、地震鱼等等。黄带鱼无鳞的身体上覆盖着银色到银蓝色的皮肤，身体上还点缀着斑点或者波浪状的斑纹，死亡以后斑纹很快就会褪去，与其呈现粉红色或者红色。黄带鱼一般生活在太平洋和大西洋的温暖海域深处，地震过后或者风暴过后，黄带鱼也会搁浅在岸边，从而被人们捕获。2016年，人们在澳大利亚一处海滩上发现了长达8米的黄带鱼。这条黄带鱼已经搁浅，一度引起轰动，直接让各地海洋学家喜居澳大利亚。神奇的海绵。要说起海绵，你可能第一时间想到用来清洁的海绵，但是海绵还是一种多细胞动物的统称。海绵看起来像是一种植物，但实际上它们是一种最原始的多细胞的动物。6亿年前就已经在地球海洋中出现了。截止到现在，海绵家族已经发展到了1万多种，大部分海绵都生活在8500米海洋深处。虽然属于动物，但是海绵却无法行走，它们只能附着在固定的海底礁石上面。海绵体内拥有不同种类的海藻共生，因此海绵会呈现出五彩斑斓的颜色。除此之外，海绵的形状也是姿态万千，它们可以呈现出管状、片状、块状、圆球状以及树枝状等等。从寒冷的北极海域、南极海域到赤道海域，都可以见到海绵的身影。桶状海绵是一种比较常见的海绵，这种庞然大物可以长到和人一般大小，看起来就像是一座火山。为了验证一下海绵的吸水效率，科学家曾经做过一个实验，将一种无毒荧光素从海绵底部注射进去，仅需要几秒钟，荧光素就会随着水一起被海绵过滤出来，但是一同被吸入的浮油生物却不会被排出来。海绵不仅是一个出色的水泵，也是一个出色的过滤器。科学家又对巨星桶状海绵做了实验，短短的几秒钟过去了，桶状海绵也将荧光素排了出来，场面十分惊艳，看起来就像一个巨大的烟囱，排量也比普通的海绵更加壮观。古代人很早就认识到海绵作用，人们曾经通过养殖的方法大批量获得海绵。1755年，人们发现海绵具有动物特征。1825年，随着显微镜的发明和使用，科学家在确定海绵是一种动物。由于海绵本身是一种最原始、最古老的动物，因此它们的寿命普遍很长。南极海绵的寿命可以达到1000多年，最古老的南极海绵甚至活到了1550岁，是世界上10大长寿动物之一。与人形生物。海底惊现神秘，与人形生物身形巨大，行走自如。一些潜水员在潜水的时候，经常遇到一些十分不可思议的事情。一名来自巴厘岛深海潜水中心的潜水员就遇见让人毛骨悚然的一幕，一大团黑影密密麻麻地朝着他靠拢，黑影的移动方式十分灵活，他们一边前进一边变换形态，很像一个在海底走路的人影，看起来毛骨悚然。好奇心战胜一切，潜水员靠近观看才发现，所谓的行走的黑影竟然是一个鱼群，粗略估计鱼群的数量大约在100只左右。后来潜水员查阅资料得知，这些怪鱼的名称是条纹蛮鲶鱼。蛮鲶鱼是主要分布在印度、太平洋地区的一种危险鱼类，它们的背脊以及胸鳍呈现锯齿状，而且有弧线，一旦被刺，伤会非常疼痛。蛮鲶鱼的体长可以达到20厘米，它们的头部略微平扁，口部附近有4对胡须。蛮鲶鱼在长大拥有完全能力之前，或者遇到危险的时候，
经常成群结队，变成球形或者人形来保护自己。这种现象被称为粘球。视频中的潜水员遇到的正是蛮鲶鱼变成粘球的形态。蛮鲶鱼群前进时候的泳姿十分震撼，它们一会变成海浪形状，一会又变成人形。不过也有学者认为，蛮鲶鱼聚成球状更容易给其他凶猛的捕食者提供更多机会。如果你在毫无防备的情况下忽然遇到蛮鲶鱼，确实容易产生一种毛骨悚然的感觉。地毯鱼。男子潜水时发现了一种十分奇怪的生物，样子就像是一块地毯，直接和周围环境融为一体。这到底是什么东西？一名男子在潜水的时候就发现了奇怪的一幕，眼前这种生物看起来就像一块地毯，需要仔细观察才能发现它的存在。带着疑问，男子查阅了相关资料，得知原来这是一种动物，名为流苏须鲨。流苏须鲨属于须鲨科的一种，身体十分扁平，面部长有穗状结构，因为外形酷似地毯而得名为流苏须鲨。它们拥有十分出色的伪装的能力。流苏须鲨身上的斑纹交错在一起，同时常有错综复杂的琵琶，看起来非常有迷惑性。它们经常利用身上的斑点状花纹，隐藏在海底的岩石沙地或者礁石之间。流苏须鲨可以和周围不同的环境完美融合在一起，看起来就像是一大块地毯。如果不仔细观察，很容易将它们忽略。流苏须鲨主要生活在海底，而且具有一定的领地意识，因此潜水员在同皮片区域遭遇到它们的几率十分大。砍杀捕食的时候十分有耐心，它们经常在一个地方一动不动，待上几个小时，等待着猎物自动送上门来。尖锐的牙齿不像针一样刺入猎物，砍杀的颚部可以随意脱臼，可以帮助它们吞食大型猎物。砍杀牙齿尖头向后弯曲，可以死死咬住猎物。如果有足够的时间，砍杀能够肢解和消化体型超过自己的猎物。科学家曾经在澳大利亚大堡礁附近拍摄到流苏须鲨正在吞食另一条鲨鱼，一次完美的伪装让鱼成了自动送入口中的食物。所以说，流苏须鲨是一种机会主义猎食者。流苏须鲨出生的时候大概只有20厘米，成的流苏须鲨大概可以长到2米。海面上的粉红气球，海面上漂浮着一个巨大的气球。男子靠近一看，脸色大变，立刻逃走。这究竟是什么东西？一名男子发现海面上漂浮着一个神秘物体，看起来就像一个大气球。在好奇心的驱使下，男子靠近观察，立马脸色大变。原来这根本不是什么气球，而是一只巨大的鲸鱼尸体。这只鲸鱼死后剧烈膨胀，看起来就像一个大气球。鲸鱼是地球上最大的动物的之一，但它们也会经历生老病死。一头鲸鱼死亡后，尸体沉入海底的现象被称为鲸落。万物生一头鲸鱼的尸体，可以供养一套以分解者为主的循环系统长达100年。根据科学家研究，在北太平洋深海中，鲸落维持至少43个种类，12490个生物体的生存，促进了深海生命的繁荣。既然鲸落是一种美丽的自然现象，那么男子为何脸色大变，匆匆离去？原来死去的鲸鱼尸体随时都有爆炸的危险。众所周知，鲸鱼拥有一个容量十分大的胃，鲸鱼死后，其腹中的食物会被微生物降解，继而产生甲烷和一些氢硫化物，而鲸鱼体内的出气口往往会因为腐烂而出现堵塞现象，鲸鱼体内的气体会慢慢升压。第二，让鲸鱼变成一个极度膨胀的气球，随时都有爆炸的危险。视频中男子的做法毫无疑问是正确的。海边遇到膨胀的鲸鱼尸体，一定要立马离开，因为一些危险的鲸鱼尸体往往需要专业爆破小组来处理。羊角乌贼，公羊角乌贼圆柱形的身体内包裹着一个带有气势的内壳，可以帮助它们保持浮力。公羊角乌贼死后会留下体内的螺旋状内壳，随后随着洋流漂浮到世界各地的沙滩上，但是活体样貌一直不为人知。2020年10月27日，施密特海洋研究所的研究人员在澳大利亚大堡礁水下800多米处拍到了公羊角乌贼。这种乌贼拥有十分突出的眼睛，
而且游泳方式也十分奇怪，能够拍摄到如此珍贵的画面，科学家们十分兴奋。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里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记得帮大小恩点个赞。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